美南新闻集团董事长李卫华先生创建美南报业电视集团40余载，关注国际和社区大事，积极为亚裔发声，推广中小商业发展。请看美南报业电视集团李卫华先生的每日专栏，成立华亚裔生命展望热线。近年来，华亚裔移民因为各种原因涌进美国。根据最新人口统计，在全国3.3亿人口中，已经超过8%。换言之，超过2000多万华亚裔人口已经占有极其重要之地位。而且，因为年轻移民家庭人口增长较快，预计未来10年内将会占人口之10%。最近，在我们华亚裔社区中发生了许多家庭悲剧，许多夫妻因情感或者经济因素而走投无路，走向绝路。年轻朋友受不了社会压力而自杀，一些华裔移民因病而去世，连骨灰都无法安葬。许多悲剧皆因事先未得到支援而造成了悲剧。听到这些悲惨之事件，真令人感到悲哀和难过。今晨，有幸和休斯顿韩裔牧师和纽约张震牧师举行了一次会议，讨论如何为社区尽一份心力。我们决定在最近成立生命展望热线，除了设立中文以及英文两条热线，全面为华亚裔开放，亦有面对生命挑战之时有求救之管道。今天我们非常兴奋能为提供社会福利踏出第一步，更感谢张震牧师之全力支持，同时也希望社区义工加入我们的行列，定期举办各种心理辅导座谈会，为社会带来更多之温暖。